好了，各位親友大家好，我們開始今天的分享。先分享通通同學的一個體會啊，他說感謝各位老師鍛鍊靜坐30分鐘聽老師講課，日行一善。國外客戶來公司，有一個客戶心臟有點問題，走得慢，他沒走多久呢就氣喘吁吁，我就陪着他慢慢的在後面走。說日改一錯，說前一天知道有客戶要來，心裡呢就有壓力。晚上睡覺醒了好幾次每次都要聽着老師的課才能睡着。說即使心裡告訴自己要放鬆也還是不行，这个说要改正。这个小小的體會可能是他反映的這樣一個問題，比方說有事情要來了，有工作壓力大了之後睡不着覺了就是有這樣，我相信很多人就會有這樣的問題。所以今天分享的內容呢，可能能夠幫助到克服掉或者解決這樣一個問題今天分享的題目呢，就是要停。其實過去呢，曾經講過很多次關於這個不停，靜止不動。那今天我們再深入的去分享這個內容。大家可能還記得，應該是前一次分享了星空同學的一個體會，他就說自己在鍛鍊的過程中，突然感覺念頭停了，手胳膊也停了，呼吸也停了，然後就開始了所謂丹田的呼吸這樣一個狀況。那麼這個停為什麼說是一個很特別的心法呢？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說這個停就好像是給生命一個什麼呢？一個暫停鍵，就暫停一下。大家想一想，你有多長時間就沒有真正停下來過了？每天早上我們兩眼一睜，可以說忙亮一睜，忙到熄燈，上班開會那個短消息微信趕路做飯你有孩子輔導孩子，做各種各樣的事兒吧。可以說很多人呢，就像一個什麼永動機一樣，就心跟着高速的運轉，身體跟着高速的運轉。等到終於躺下了，腦子裡還在放電影，身體雖然不動了，心也沒有停，有的甚至拿着手機刷着手機，半夜刷睡着了。就是我們太需要給自己一個停的時刻了，不能兩眼一睜就忙到熄燈。所以你必須按一下暫停鍵，就這個停注意它不是說我慢慢停下來，當然也需要慢慢停下來。就是你鍛鍊的時候有一種感覺什麼，就突然停下來，就像你看電影，當然你在電影院看電影不能在家裡面看那錄像，看什麼東西突然摁一下暫停鍵，暫停了，畫面一下子凝固了，那停住了，就這種感覺。你自己也試一試，不管是你在做什麼，突然一停，無論你站還是坐還是走還在唱歌還在跳舞，這個木頭停住。大家你可以跟我說僵住，跟我一塊試僵住，就全身肌肉不再動了，手指都不動，眼都不眨，甚至感覺內臟也停了，呼吸都是屏住呼吸，呼吸那個時候也停了。你就演一個電線桿子一樣，演一個木頭，一截木頭，一尊雕塑，就被時間定格的那個在那兒成了一個時間定格的畫面，一暫停說幾分幾秒停。你試一下就這個暫停不需要多長時間，幾秒鐘10幾秒就可以，當然你也可以是幾十秒1分鐘也行。關鍵是你主動的按下那個暫停，你自己主動要停。你會發現一個很有意思的現象，就當你屏住呼吸的時候，頭腦的念頭一下子也沒有了，這真的很奇怪，也停了。你大家是可以試一試，你屏住呼吸，你只要屏住呼吸，頭腦的念頭肯定少了，甚至就沒有了。大家體會是不是？這真的是一個小訣竅、小竅門小奧秘。你只要一屏住呼吸，頭腦念頭就少了，就好像念頭和呼吸是拴在同一根繩子上的兩隻螞蚱，呼吸停了，念頭也蹦跶不起來。也可以是手心手背一樣，
你把手心的时候拉下来，你手背跟着就拉下来了。你手心转，那手背也跟着转。你只要屏住呼吸痛，你一定是少的。所以这个呼吸一停住，念头都停了。大家注意哈，你这一停，暂停的时候，大家就好像什么哈，就是你一停，生命都停了，停了不就进个零的状態了嗎？零的狀態就沒有動作，沒有言語，沒有思慮，甚至連我沒有呼吸，就像電腦重啟前那個黑屏，像暴風雨來之前那個不可思議那個寂靜。停，注意這個停啊，就好像變成個零的狀態，啥都沒有。不過這個啥都沒有，這個零它可不是消失，而是回歸，回歸到一切發生之前的狀態。那裡沒有過去的煩惱，沒有未來的焦慮，沒有此刻的評判，啥都沒有，只有一片空白。鮮活的，但是等待被激活的那個覺知，等待被激活。當然了，你可能會覺得憋得難受，不過沒關係，因為你自己不會把自己憋得喘不過氣兒了，是吧？你不要勉強，就你感覺到需要吸氣了，或者你稍微停一點點，你不要憋得很難受，就喘不過氣，那麻煩，那不要那樣，就稍微停一點點，需要吸氣了，哎，就準備開始啟動。下面就是最關鍵的，就剛才停，回歸的一切都沒有那個零的狀態。好，現在要啟動了，就從零到一了。過去就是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二，從零到一了，這是很關鍵的。所以這個時候你剛開始憋，你不要憋得太憋，然後那這樣不要憋得太久。所以你不要急着，稍微有一點，然後你不要急着大口喘氣，也不要猛的，哎呀，會不要這樣，要像電影那個慢鏡頭一樣，輕輕的。慢慢的讓呼吸回來，下面很關鍵。一般來說，憋，聽着憋，不憋之後，精神跑外面去了，那不能這樣。你輕輕的，先微微的鬆開你的鼻子、喉嚨，讓一絲氣兒進去，同時把注意力穩穩的收在身體裡面，感受呢第一口氣進入的時候，身體裡面微小的那個變化。胸部的起伏，腹部的鼓盪，身體裡面各種各樣的變化，那種熱流也好，等等也好，就是身體又剛才停了，現在怎麼樣？重新又開始流動的那種溫熱的感覺。大家現在可以試一試，你看一停，然後你自己可以慢慢呼吸吸氣了。如果我手放在這兒停的時候，在一呼吸的時候，手上就有感覺，身體裡面更有感覺。就像那個心臟驟停的患者，被電擊或者被你按壓，心肺復甦又救回的那一刻，你比方說，你現在暫停了，全都停在那兒了，僵在那兒了，一動也不動了，就像生命它暫停了一樣。所以你就按壓心肺復甦，看呀，又開始一喘氣兒，一喘氣兒，又全身嘛，又開始動起來了。我說清楚意思沒有啊？其實就好像你不是在恢復呼吸，你是在重新又學習呼吸，好像一吸一呼，哎呀，我的心聲，這一吸一呼都是新鮮的，一呼一吸之間啊，生命豐富的活力又重新運作了起來。你沒有這一呼一吸的啟動，生命就沒了，就類似這麼種感覺。就是那個你像那個突然發病的那個病人，你沒有救他，這回事上不來，不就沒了嗎？從那種狀態，從零的狀態，
恢復過來到一能喘氣儿了，一吸一呼就为阴陽了。道生一，生二，二生三，三生，整個生命活動，哇，万物在你身体裡面開始变化了。我说清楚，你要去琢磨这種狀態，從零到一，道生一，一生二，生三，三生，從那個沒有的狀態，靜止的狀態，到有一點啟動，那呼吸一點啟動。大家注意為什麼？因為當你憋住呼吸，停住呼吸，身體定住，你不得不呼吸的時候，是你想呼吸還是身體要呼吸？你想一想，不是你想的，是身體它需要。所以這時候身體裡的各種感受都不是你想象出來的，是自然產生的變化，你本能它就這樣的。所以這時候的覺知，那是最真實的覺知，而且身體的變化也是最真實的變化，真實的變化。那這個停它有什麼妙處呢？你看，真的是我寫了說誰用誰知道。說為什麼這個停如此有效？因為平常大家想一想，我們就太連續了。大家看生活中是不是連續？一個事兒接着一個事兒，沒有事兒你自己腦子裡接着個短視頻啊，接着各種各樣的事兒。大家想一下是不是這樣吧？太連續了，也可以說苦連着苦，忙連着忙，念頭接着念頭，中間沒有一絲縫隙，沒有那個所謂我們之前那個留白。而停就是在連綿不斷的煩惱中，連綿不斷的事情中，連綿不斷的思緒中，強行插入一個空白。你把它沒插入一個空白，就想在喧囂的這個集市裡面突然安靜下來。這一靜，哇，真的好像聽見自己的心跳一樣。我相信大夏天咱們大家一定有這樣的體會。你比方說你夏天開着空調，如果那空調不是很好啊，那個聲音很大很大，特別是在一個大的房間會議室啊，人很多，開着空調，你突然一停電，或者突然把開關一關，空調咔嚓一停，從剛才的嗚一停，哇，一種特別新鮮的感覺。就這個停能幫助你實現真正的什麼身心合一。平常說我要專注，但腦子還是亂的，有時候你專注不了。但當你暫停呼吸，暫停動作，再把精神因那個呼吸產生的各種感受，收進體內，去感受呼吸的啟動的一瞬間，就你沒有刻意的說我要身心相合，它很自然的就相合了。自然的就相合。但平常呢，人一年跑外面去了。那現在就你这一合，我合住之後，我一注意力不出去，覺知力還在裡面，全部的注意力就給了身體內部那個鮮活的全部的變化。因為那個時候你再不喘氣就不行了，說你全部的精神回到全部的生命变化上。因为那个时候你沒有什麼雜念，所謂不喘氣是生命就在一呼一吸之間，你再不喘氣你就沒有生命了，所以你是全部的注意力都在那兒了。所以你看這個動作很小，但真的很重要，很重要，很有意義。真的很多同學就問我說，鍛鍊時就問我說，怎麼樣才能不胡思亂想？那你就試試那個停住，然後再啟動，就讓精神隨着體內的變化走，身體在動，你的覺知在體內，自然念頭就進不來了。你的覺知在裡面，外面頭腦它就起不了了。所以我跟你講，這個真的很管用。其實你不單純，你就是不鍛鍊的人，生活中你也可以用這個停，它又不需要專門的時間，也不需要專門的場地。你平常有人會說呀，每天給自己幾分鐘發呆，那個發呆不也是就是停嗎？就犯愣，停。你睡覺不也是停嗎？睡覺停了，一切都不做了，啥事都不能停了。但我們練的這個停什麼？是有覺知的停。工作累了，放下手中的筆，停一下，
你哪怕停幾秒鐘，你就会有一些新的变化。自己要試啊，这但不说没有用，你得去练。等電梯，你暫停幾秒鐘。你上了電梯，電梯往上走，沒事兒，停。就經常給自己留一個空白，留白。這一停一空一白，哇，就和道相通啊。就可以說短暫的幾秒鐘跳出三界外，不在五行中，就類似這樣一個感覺，是吧？哪怕你走在路上，也可以突然停，屏住呼吸，感受那一刻的空。你低头弯系鞋带一停，停。你这一停，你会感觉头腦就像被刷新了一樣，就清爽了許多。就那些纏繞的煩惱，就好像什麼被按下了清零鍵，不再那麼沉重了。大家注意啊，這不是逃避呀，是什麼？是回血，就是讓自己從被動的忙碌中主動的抽離出來，重新做回生命的主人。所以从今天起啊，请允許自己啊，經常停一下，不需要理由，也不需要什麼特別的儀式，只要記得你手裡一直握着一個什麼暫停鍵，按下去歸零，鬆開手，心生，這就是停的心法。好，現在我們就站起來，一起來練啊，練站樁，練動，練這些的，我們用上這個心法，你試一下啊，安靜。好，放鬆。你往這一站，對了，一站就一停，不管你手在哪兒，帶哪個字，一停呢，停。对，你这一停，然後隨着那個呼吸，你精神就進去了。其實你一停的時候，你就已經不一樣了。過一會兒，呼吸不得不呼吸的時候，那精神別出去，還在裡面，隨着那個呼吸往裡覺知，你就變得更加安靜了。腳分開，安靜。手慢慢上抬，胸前抱球，身體微下蹲。姿勢調整好，就可以停。然后隨着呼吸的啟動，
精神就更加沉浸到身体裡面。有的时候你这一停，可以不用屏住呼吸，就一停，头腦也停，全身动，好像僵住了一样。那眼睛虽然是闭着的，一停，眼球就停了的那种感觉。过去讲是所能动者皆不动，就平常你所能够动的全都不动。也就是说，平常我的那些活动全都暂停。那个我呀，就是靠这些活动来展示自己的，都停了，那个我也就无处展示，就让出去了。唯有呼吸，开始你能控制它，但又不能完全控制，最終由控制它停，到交由它自己呼吸，所謂讓呼吸。中间锻鍊的過程中，你覺得念頭有點渙散，覺知力不夠了，或者有雜念出來了，就停，不要等到太憋得慌，再啟動呼吸。停即是零，是道，是那個無的狀態。一呼吸就變成了有。
睛，在站的过程中，你也可以随时停。比方说，你吸气之后停，一动都不动。不要等到太憋得慌，慢慢的呼气，感受全身的变化。
上來，身體慢慢直起，脚慢慢滑落，手緩緩下落，重疊在肚臍上，靜養。两手分開，停住不動。呼吸可以不停，身體停住。注意在停住的那個基礎上，很微細的要動了。敞開心胸，注意你只要稍微一動，感受內在，張開懷抱，由0到1，由無到有。體外身體裡面，胳膊裡面，手裡面的微細的變化。已經很慢了，慢的好像停了一樣。与齐平，停住不動，好像整個全身都僵了一樣。歸為0的狀態。慢慢動起來，一點點，微細的動，從無到有。身體動就好像沒動。肩平，停住。
在享受享受头頂上方，停住，慢慢下落，指膜前，停，面部，慢的好像停了一樣，想象这胸，慢，指腹，小腹，安靜，腹歸，陰。
兩手扶於足面，下顎，上提，下顎，上提，下顎，上提，轉掌，頸椎的後側，慢慢上升。命门，点二，手向前，肚脐，点二，注意沿腿內側向下，富貴嬰兒。兩手扶於足面，下顎，上提，下顎，上提，下顎，上提，轉掌，頸椎後側，慢慢上升。命门，點二，手向前，到肚臍，點二，重疊在肚臍上。安靜。
叫靜坐靜養。今天我們說的这個停的心法就更深入带大家锻鍊體會內在一停的時候生命活動的這種變化。我相信大家在生活實踐中、鍛鍊實踐中，你去外練這個停，一定會有各自不同的一些很好的一些感受。但是在生活當中，比方說走路停，要說話呀，不要跟別人說話，你一着急了，停下來。其實停的是誰呢？停的是那個我，停的是那个一直着急的那个我。停下來。当然了，你在做一些特殊的工作情况，比方說開車的時候，那我停，那可能就出事兒，那就盡量減少，就不要去做這樣的動作了。就是在平常生活當中，一些刻意的空間，一些時間，停，讓自己腦子一空一定，一下子回到那個無的狀態，無中生有生出那個美好的出來。那個零的狀態，所以道的狀態，道是一到二到三，到一個新鮮的生命，就每一次一停，就好像刷新一次生命，就定格這個時間，就在這個時間本來隨着時間流的，隨大流嘛，流，我停，我不隨這個大流，我是要有覺知的，就給自己這樣一個空間，留白的空間，回歸到那個永恆的那個覺知之上。好了，今天就分享到這兒，謝謝大家。